原标题：法国大文豪莫泊桑长啥样？与女性友人划船照曝光。6月1890年，巴伯在圣比亚那教堂外。JPG 71889年，吉纳维夫斯特劳斯比才夫人、莫里斯夫人里普曼、娘家姓克莱特杜马斯德豪泰里夫和莫泊桑在船上的合影。JPG 81896年，国外摄影师镜头下的2名女子在河边游玩。JPG 91897年，埃别诺拉杜斯与马蒂德塞雷、弗朗切斯科保罗和特里斯坦伯纳德。JPG 10G布兰奇画在他的工作室，照片由朱塞佩普里莫利拍摄，编辑季文努学社青年会会员郭小凤。JPG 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